存钱，是因为人性。那人性里会有一个东西，就是当你拿到薪水，大部分人就是左手拿到薪水，那右手去扣掉一些食衣住行娱乐，把一些该花的一些什么房租啊、房贷啊什么，把它全部都付完之后，最后剩下的钱才是他要存下来的钱。可是你就会发现说，这个公式有一个问题。A、B、C，A 减 B等于 C， 那所以你只能在 B 上面把它变得很小，所以这时候你就勒紧裤带，要不然你就把 A 变大。那 A 怎么变大？你希望老板给你多一点钱，可是问题是那个薪水是会慢慢提高，但它不会一下提高，除非你去兼差或是做什么。所以不管你是想要把 A 一下子提高，或把 B， 然后你用任何刻苦自己的方法把它压低，我觉得这都不是办法。我发现在这个公式中，如果你要破这个公式，有很多方法。当你发现公式是这样之后，要破这个公式就是我们先支付给自己。当你拿到薪水之后，先把该存的钱，例如说20%，先拿去存起来，剩下的钱就是安全的，你就可以拿去花，然后不会不小心花太多。我想要去旅游，但是旅游的话也是一个我想要放松心灵，因为觉得最近有点太累了，这样我想要放松心灵。但旅游也是一件很贵的事，所以我就在想说，那我要怎么样旅游才可以？一边旅游，然后一边不要太伤到荷包。然后我就找到一个方式，花莲政府就是花东他们那边有个补助，就是如果你来回搭大众捷运，或是一些例如说普悠玛号啊、火车啊，然后飞机啊那种大众捷运的工具，它补助1000块。它有推动这样子的一个活动。对，它有推动这样的一个活动，而且非常好的是，不止这样，它住宿也可以打折，对，还有补贴，减1000块。是。然后我去找到一个非常棒的民宿，我不能把民宿名字讲出来，因为这样大家会以为我在广告它。但是我真的很喜欢那一间民宿，它才1900，不好意思，它才2900，结果政府还帮我们贴了1900，所以我们就所以只剩下1900。对，所以只剩下1900，然后我们住了2天，然后再加上那个来回的车子的补助之后，那个也没有剩多少钱，所以你就发现你做一天1900赚住1天算1900，2天就3800，然后来回的补助那个车资几乎快要没有钱了，所以3800我跟我老公2个人就可以玩这样子，然后吃，然后当地有一些夜市，有一些什么，你就会发现说，你用很小吃的方式住在一个非常好的地方。我觉得计划非常重要，因为如果没有计划，你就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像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就是想吃就吃，想用就用，后来发现他每个月花在吃上面，他花了40%。然后你以为那所以你吃了很多东西，好像他也没有吃了很多东西，但是他就发现说，他可能东买一个零食，西买一个零食，东个聚餐西个聚餐，那他吃的费用就占40%，所以他每个月其他的费用他就把自己缩得很紧，所以计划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们要先有一个计划，然后事后再记账，然后你去对那个记账的那个金额跟计划的那个比例是不是一样。我觉得想要是一个你有它，你的人生会更美好。然后，但是没有它也没关系。举个例子，就是例如说，我有一次在上课，有一个学员举手问我说：“老师，你觉得我需不需要买车这样子？”然后他就开始大概自我介绍，说他20几岁，大概月收入3万块。那我就说：“你怎么会觉得你要买车呢？”他就说：“都不知道，现在台北的女生，你只要没有车，你就交不到女朋友。”是，然后全班都大笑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：“你对女生真的很有误会，不了解，对你真的不了解。”我说：“他如果真的爱你，有没有车他都跟你在一起。”我说：“所以不是那样，如果你只是因为这个理由来买车，那个就叫想要，这个就不是必要。那什么叫必要？就例如说，我住在一个很偏僻、没有大众捷运的地方，那个车呢，除了是你的交通工具对之外，还是可能例如说，我的送货车，你的生财工具，或像有个网友跟我说，他阿嬷他们住在什么八卦山的山脚下，但是他有一个阿嬷大概90几岁，而且经常就需要送急诊，那你就可能就需要这个车来带阿嬷这样子。我觉得理财之前的闲置动作是要先理债。如果你有债务的话，你先不要管理财这件事，你先把你的债务给解决。那我觉得年轻人第一个
尽量不要落入债务里面。如果你没有办法控制自己，就是我每次看到什么消费什么，我都一定去弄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控制我的人性。如果是这样，你就不要给自己任何诱惑。然后第一个就是，如果你没有办法控制，就不要办信用卡。那第二个呢是，如果你有办信用卡，尽量不要办超过1张。有的人我看是办很多张哦，这一张是用来加油省钱的，这一张是用来做悠游卡的啊，这一张是用来做哪里看电影的。那很多那种就是信用卡达人会教大家说，哦，这一张这样省，那一张这样省，这一张有回馈，那一张累积里程。但是他们是达人，他们一打开10几张，他都知道每一张的用途，每一张的那个结账的那个 cycle。可是，一般人不是这样，所以你忘记了结账的 cycle， 然后你没有去缴钱，这样就动用到循环利息。这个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可怕的东西。很久以前有一个朋友来找我，他拜托我帮他。我问他说发生了什么事，他说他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他说这几年来他陆陆续续大概借了80万跟银行，然后都是用一些信用卡跟现金卡，那个时候的利率大概还接近20%，就什么19.9999加上手续费这样子。然后他就说，可是大概3年多，他现在已经还了2倍左右的钱了，但是银行还在跟他要。他问我说怎么办，救救他。他问我说怎么会这样呢？我已经还这么多了。我跟他说，这个就是循环利息。你每一次缴最低，你以为你缴1/10好，假设你借80万。然后你每一次都缴最低，其实你只付到本金，每一次本金的3到5%以下哦。那他每次都在叫你缴利息，那下一次又本金加利息上来，又再叫你缴一次，那再下一次又本金利息上来，再叫你缴一次。你每次都缴最低，缴最低，你会发现你永远没有还不了。对，所以人家就说卡奴就是这个意思。当你做了这件事，你就会变成他的奴隶，你一辈子只为他工作。我觉得第一个就是你要先安全。什么叫先安全？就是你在投资之前，你要先至少有3个月的紧急预备金。紧急预备金就是如果说你忽然之间没有工作了，那你这3个月最基本的吃住用，例如说假设是1万5或2万吃住用，那最好可以到6个月。为什么是6个月呢？因为6个月的话，政府如果你有劳保的话，政府会再另外给6个月失业津贴啊。对，失业补助津贴6个月的60%，所以你这样子就可以维持1整年去找工作，这样就很安全，你就不会说哦，在那个奇怪的时间点被迫低卖股票这样子。这第一个要做好的准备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你要先了解自己。什么叫了解自己？了解自己到底会不会做股票。有很多人不太了解自己会不会做股票，他就直接下去做了。那这样子，然后他们就说啊，我们没关系啊，我就在市场缴学费。拜托，那些什么所谓的学费，都是你每天上班，然后每天就是很努力，然后被客户骂10次之后才换来的一点点的钱。所以当然不能把那些钱白白的这样子抛到水里。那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我觉得最好就是先做一些模拟投资。市面上有很多，反正就是模拟投资，甚至模拟投资的竞赛。那你可以去看你模拟投资股票可不可以赚到钱。如果不行的话，那你就投资 ETF 就好了。那 ETF 就是像一种福袋，就是台湾，例如说台湾50 ETF， 台湾最大的50间公司，它把它包一包起来给你，你就买一个台湾50 ETF， 就等于说买台湾前50间最大的公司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没有投资天分，就做这个。那你发现自己很有天分，那你就可以去做投资股票的部分。那另外一个就是，我觉得慢慢来比较快。很多人投资都喜欢用一些很快的方式，例如说当冲啊，例如说短线啊，例如说一些比较刺激的衍生性金融商品。是做什么选择权啊？对。那你就会发现说，实际上股市是有一个这样子80-20法则，这是股票80%的人是输的，那20%人是赢的。如果你的汽车再冲快一点，例如说你用选择权，那就是97%的人是输的，3%的人是赢的。所以当然，你开车从 A 点到 B 点最快的方式，就是你就把路上当做那个模拟赛车竞技啊，一路狂奔啊，都不用踩刹车。可是这不是最快路线。因为
慢慢来才会比较快，你就是慢慢的、安全的开，你才会安全的走到家。那什么叫做好股票？每一个人心中的好股票是不一样的哦。我先讲。有的人心中的好股票是标股，但我心中的好股票是比较稳的股票。那我心中的好股票呢是大概有4个条件。第一个是上市10年以上，年年赚钱，年年发股息，就是你进一个企业。一定要真的有赚到钱才叫做好公司啊！是。那赚到钱之后，年年也发一点股息给股东，尤其是我们有的是退休族，他就是指望这些股息来过日子。所以上市10年以上，年年赚钱，年年发股息，这是我觉得重要的第一个条件。那第2个条件呢？我希望他尽量不要受到景气循环影响，例如说什么永信药品，你不会说医药的啊，对医药的，例如说，我不会说今年那个景气不好，那不然我就感冒不要去看好了，我就明年去看好了，就不会有人这样子。不会可能。对呀，所以那永信药品就一定会赚到我们的钱啊，我们也不会说今年不赚钱，那不然我们明年再打电话好了，你就打电话给你男朋友说不好意思哦，今年景气不好，我明年再给你打电话。那他就跟你说分手吧，我们分手吧，这样子。对，所以我们希望说，它就是一个不要受景气循环很严重的那一种股票，然后再来还会有一些细部的一些条件，不受景气循环的股票，例如说还有 7-Eleven， 景气好，景气不好，我们可能都还是会去 7拿饮料来喝这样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还很喜欢，例如说大间的公司。什么叫做大间的公司？就是例如说，我们刚才不是有讲到一个台湾50成分股，就是台湾前50间最大的，那还有中型100，那就是总共加起来就台湾最大的那150间。那有人说，那小间的不行吗？小间的话，如果它有护城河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。那再来就是一种，我刚才说过，我喜欢大的产业的龙头股。那我觉得龙头股是一种非常稳的，它最好很大。很垄断，它最好大到不能倒，它一倒国家一定要救它的那一。那买股票进出场的时机，我觉得可以分成几个：便宜价、合理价、昂贵价。什么叫便宜价、合理价、昂贵价呢？一个东西最合理的价格就是它的合理价。例如说，我有一罐饮料，今天刚买过来的，那我在 7买。它20块所以它最合理的价格是20块，然后背面它也写20。那它就是合理的价格。但是有一天我去家乐福发现，你只要买1箱，它1罐只要10块，哇，半价耶！但是你要买1箱哦，那就是便宜价。那如果是昂贵价是什么？你去游乐区，对，电影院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哇塞，为什么20块的饮料要卖到40块？那就是昂贵价。所以股票也是一样，我们可以帮它估价。那我们要在便宜价的时候买进，合理价或昂贵价的时候卖出。如果说你不想要等太久，你就可以在合理价卖出。那你愿意等到5到7年以上，那可以在昂贵价卖出。那便宜价、合理价、昂贵价，它其实是有公式的。那我大概用4-5种公式里面去混合计算这样子。后来我就发明一个红绿灯选股法的 app， 叫艾米丽定存股 app， 它是完全免费下载，然后所有人都可以免费下载使用的。那它用的原理呢，就跟红绿灯一样，红灯停，绿灯行，黄灯要小心。那便宜价就是绿灯，合理价就是黄灯，昂贵价就是红灯。所以通常我们会在绿色的时候买，黄色的时候卖。那平均的话是1年多，然后涨幅的话大概是不含股息20%。投资 ETF， 如果你选到好的大范围指数的 ETF， 一定会赚。那什么叫做好的 ETF 呢？例如说，选择现货 ETF， 不要选择合成 ETF。什么叫现货 ETF？ 像台湾50 ETF， 你给他一笔钱，他就真的拿去买那个股票哦。那如果到时候他被清算什么，他就会扣除一些手续费成本之后，真的把它卖光又还给你了。所以这样很有保障。那合成 ETF 是什么东西？合成 ETF， 例如说保护生，我用某一种方法，期货啊、衍生性金融商品去模拟
大陆的盘势。那到时候如果出了什么事情，因为它不是现货，所以这样子就比较不好。我比较喜欢大范围指数的 ETF， 不喜欢特定的一个 ETF。什么叫做大范围指数 ETF？ 例如说台湾的整个台湾的0050，例如说买全世界股票的 ETF， 例如说买全世界债券的 ETF。类似这一类的啊，什么叫特定的 ETF？ 例如说特定的产业的 ETF， 例如说生技股的 ETF， 例如说黄金的 ETF， 例如说石油的 ETF 这一类的，就像特定 ETF。那我觉得你选择特定的，其实你还是有用主观的意识去选择，那就已经偏离了我们对 ETF 就是跟着大盘走的概念。